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一、社交媒体竞品分析的重要性。竞争对手的社交帖子走红了吗？你是否应该模仿？如果你这样做了，你希望达到什么样的效果？这篇文章将教你如何为你的企业做好社交媒体竞品分析。我将介绍如何识别竞争对手，关注哪些数据，分析并解读你的数据。一旦你做了这些分析，你将很大可能会产生某些有意义的见解。你将知道哪些品牌创造了最有效的内容，哪些类型的内容产生了最多的参与度，以及下一步你可以做什么来更好的在社交媒体上定位你的品牌。社交媒体竞品分析的重要性。二，你需要重复某些竞品分析过程。社交媒体竞品分析涉及一系列步骤，你需要多次完成这些步骤。您需要清楚地知道在每个步骤中需要完成哪些任务，以及如何尽可能快速和准确地执行这些任务。我减少实操难度。纵观全文，您会发现我们一次只关注一个领域，从收集的数据和分析中分离出竞争对手的身份，这也减少了认知负荷。三、识别你的竞争对手。你所在的市场很可能充满了不同层次的竞争者，有最顶级的对手，有后起之秀，中间和很弱的对手。在确定您的竞争对手时，我们建议使用谷歌找到尽可能多的潜在玩家。为什么？确定哪些玩家在你的市场中是很重要的，但是你的目标是能够将你的竞争划分到池中。如何识别你的竞争对手？在谷歌中搜索与您的产品或服务相关的术语。在这一步中，您的目标是收集尽可能多的竞争对手，把每个竞争对手的网站都加到书签里。你需要收集不少于10个竞争对手的网站。作为你所在领域的专业人士，你肯定知道哪些品牌在社交领域表现不错，但你的目标不仅是定位有竞争力的品牌，还需要在分析阶段发现有意义的见解和趋势。所以按部就班的操作下去吧。注意，您可以确定10个竞争对手，但真正能使用的只有6或7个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你需要确定更多竞争对手。四、收集数据。接下来开始收集数据。